在中国人民革命军事博物馆众多的馆藏中，有一件十分特殊的展品，它出生于美国洛克希德公司的制作车间，它身上的累累弹痕却是新中国一支神秘部队的手笔。四五十年前发生在高空中的那场对抗， 直到20世纪80年代都一直是个谜。所有参与其中的对手都保持着沉默。正当人们为导弹打游击的成功而喜悦时，U-2却突然能够准确地预感到来自地面的危险，在临发射导弹前逃之夭夭， 让导弹兵们空忙一场。周密计算之后，地空导弹兵们发明了尽快战法，他要求把人的反应和能力发挥到极限。陕西省西安市空军副司令员程军领着他的战勤班子，还有四个副营长，搬进了这幢建筑。程军来这里是要决定四个导弹营的阵地位置。 当时墙上挂满了军用地图，窗外夕阳斜照。程军是个谨慎周密的人，而且事必躬亲。一营的阵地原定在远处右边的原上，但程军担心一级火箭会落在宝鸡市区。又一番跋涉后， 程军在这边原上一个叫盘龙山的小村子附近找到一片开阔地，反复确定不会伤人后，才亲自打下了定位的橛子。新的作战计划非同寻常，是针对 U-2新进难以琢磨的躲闪制定的。二营定在户县，三营在咸阳。假如 U-2直飞过来， 他要绕出两个营的防区才能逃脱，在他们后边，一营在宝鸡，四营在凤翔，这是第二道阻击线。沿渭河两岸，四个营的12发导弹编织成集群火网。尽管临战前二营被调回北京，蛟龙夫人恐怕仍旧是凶多吉少，难逃这一劫了。在最后的作战会议上， 关中平原，就在古代帝王们的陵寝之间，神不知鬼不觉，潜伏下了一支高技术部队。据说，关于集群火网，聂荣臻元帅也参与了一件。1963年9月25日， 沿海警戒雷达发现一架U-2从台湾起飞，四五个小时后快到西安了。这位飞行员万没想到，在这座历史名城身后，大陆地空导弹部队的几乎全班人马都在望眼欲穿地等着他呢。 西安国际机场如今已经是一个繁忙的航空港，而在几十年前，这里只有一条土跑道。当年三营的阵地就设在跑道的那一边。大导员，在指挥员报好，什么指挥部？指挥所，我是三营营长。U-2先进入了三营的防区，
果然开天线后，蛟龙夫人立刻有了反应。木匠指出来了，报出数字来，三点，第一点，第二点没看出来，啊，第三点这个方向偏了。距离四四，目标侧飞。我们营长这个配合的也很好，光天线，班不天线光了。光了以后，这就是，然后呢，他可能这会想说，你怎么回事呢？他就会，哎，因为一转哈，又过目标临近，不是，我一看，就是，我说航天镜变镜，我开，阿弟，开。由于开天线还不够晚，三营最终与机会擦肩而过，至今新中正仍旧万分遗憾。当兵的谁不想打个仗呢？啊，不打仗你当兵干什么呢？哎，现在这是的确是懊丧。U2 在不断躲闪三营的制导雷达后，闯进第二道阻击线。四营已按折中方案打，结果开了两次天线，可惜都没有得到发射导弹的机会。导弹兵们眼睁睁地看着 U2 绕过自己，飞向西北的核基地。将近四十年后，盘龙山村小学的孩子们看到一位奇怪的老者，他在寻找当年阵地的痕迹，或许还有他的遗憾。十一月一日，二营一下火车立即奔赴阵地，上级命令必须以最快速度赶到，当晚零点就开始战备值班。但出城不久，头车就在上饶城外的信江桥头停了下来。当年的信江桥四周是一片荒野，桥栏杆残缺不全，桥面铺的是木板，有的已经腐朽，很难让人相信他能经得住一个重装备的导弹营。最后营长就根据大家的意见，就下了决心试验通过。他说了，不通过我们有什么理由？没有理由跟上级报告这个桥我不能通过，对不对？那么通过了，咱们要水了，咱们全营就不也就失去战斗力了，也没法跟上级交代。最后的决定还是要冒一次险，先过一辆最重的发射架车探路。警方参谋陈辉廷和发射连连长陈占奎跟着车紧张地走上了桥。我们在后边看，当这个发射架一进入了桥面的时候，那桥就是明显的是晃动的，感觉出来，明显的感觉出来晃动的。而且那个重量上去以后呢，有的那个桥梁那个板子压的吱吱呀呀的，那个叫嘛。还有的到那过到中间的时候，一块板子叫那个轮胎压爆了以后，掉到桥下去了。因为试验它每掉下去我就得过，是吧？就这样慢慢的捅就捅过去。阵地上架设兵器的速度让人眼花缭乱，此时的五四三官兵对手中的兵器已经相当熟悉了。
情况非常紧急，尤尔随时会到。经过连续行军，已经是人困马乏，但营长们咬着牙命令立即展开兵器。而有的营由于距离太远，这时仍旧在公路上。这栋快要拆掉的建筑在60年代曾是上饶市委大楼，543部队的集群指挥所当年就设在这里。第二天凌晨，成军副司令员召集指挥所人员和四个营的营长在这里开会。经过9月25日的失利，多数人的思想似乎终于在这栋楼里走到了一起，按尽快战法打，晚开天线，绝不保守。作战会议开始不久，一架 U-2 从台湾出动，早晨7:43进入大陆，向西北的核武器基地飞去。这一次，四个营展开了100多公里的拦截面，沿衢州、江山、上饶、益阳一字排开。集群指挥员张伯华建议，如果 U-2 飞偏了，射击角度不好的营可以开天线轰他一下，让角度好的营打。上午10:15，飞西北侦察的 U-2 又按着原来的航线返回，已经快到武汉了。成军副司令员宣布散会，各营指挥员立即返回阵地，准备歼灭返航之敌。到哪了？报告营长，目标正向我临近。我们营长呢，赶回来了以后啊，敌机也临近了，啊，也临近了。他一下子车直接开到了营指挥所，下车以后呢，召集主要的战勤人员，讲一下作战会议的精神。作战会议决定啊，明确的规定，今天咱们是用尽快战法作战，指挥所指示目标，要分秒不差的。把工作做好，做到一开天线就能发现目标，把目标打下，把飞机打下来。交代了一番，营长就匆匆忙忙的就进入指挥车去了。这架 U-2 已经在西北完成了任务，此时直朝一字排开的四个营飞来，用不了多久就要出海回台湾了。为了更准确地指示目标，上级临时把一个高射炮瞄准用的松九雷达加进二营的战斗序列。因为这部松九雷达是半路插进来的，干部叫什么名字、人员的情况都营都不了解，也没参加营的合练过，就飞机又是飞机的来的这么快，就临时仓促上阵。似乎暗合了人们的一种说法 U-2 U-2 优待二营。14:11 U-2 距离105公里时明确地向二营飞来，但是在这一天二营的好运气也就到此为止。松九跟一段到发射那一点上，他要连续给我们报过来，防卫高度距离这几个字是一公里一报。松九雷达他那个操纵员呢，耳机都练到我们耳朵上了，他一报我们就听着了。3到5，10到，松九就是目标，松九就是目标。他把目标给丢了，目标丢了，目标以后他还没讲。我一等一看，都送就不通报情况，一问他，他目标给丢了。这个时候我们都得紧张了。U-2更近了，已经过了尽快战法开天线的距离，再有10几秒就必须发射导弹，否则U-2就飞出杀伤区。目标丢失了，
但陈辉廷还在抱着 U2 的位置。实际上，他是靠判断和推算在引导着闭眼瞄准的制导雷达。在最后的时刻，目标指示雷达终于爆出了一个点。就凭这一点，我车的航路接近，我给营长报告航路接近5。这个时候，营长一听我这个报告以后呢，马上就下达了开天线。就开，看，看，一开天线，什么也没有，像这是荧光屏吧？我的位置就是这个，我的椅子在这儿，我在这儿看着，看在这儿看着，我看见这个左侧下方啊，有个针尖大小的一个信号的跳动，跳动跳动，我现在眼睛不行了，我估计这可能就是目标啊，你别人没有啊，雷达又都不行，又没有消费，我只告诉引导技师抓住他。前线的营长说打开，一开，荧光屏上中间没有，就朝两边瞅啊，一看他们在那走左脚，我赶快就拧手轮啊，唰就拧过去了。那同步的，就是导弹当时啊，那因为这个发射架都跟不上去，那转到那么快，这一看到发射距离了，我就赶快报到，营长说发射。我一看发射架那个灯还灭着呢，我就没敢发射，停了那么一秒钟，也不知道多长时间，跟上来了，我再接着就捅出去的。8点多钟了，我已经看到这个台湾的海岸线了，这是自己心里的感觉，以为是回家了，是吧？就没想到就是啊，一下啪啪啪，那个12系统叫得好厉害，然后你再一看那个线的，赶快这动作都来不及了，就这样蹦，从天堂掉到地狱去了。所以我们是受美国情报骗的。他们说他们的导弹打不到那个高度，这个对我们很不好，所以警惕性就比较差了。美国专家曾告诉叶长廷，只要飞机被雷达锁定不超过1分钟就没事，但实际上从被雷达抓住远不到1分钟，导弹已飞到眼前，尽快战法终于成功了。而从开天线到发射，实际上仅仅是转瞬之间。打仗不冒一点风险是不行的，但是聪明的指挥员，他的冒险是建立在可能的基础上。程军也松了一口气，从导弹打游击到尽快战法，几经曲折，终于有了今天。刘亚楼上将亲自为二营官兵颁奖进衔。仗是在南京军区的地盘上打的，军区司令员许世友当仁不让地操办了庆功会。在这段珍贵的历史资料影片中，我们可以看到那时还年轻的面孔。照片上这位江西农民是 U2 飞行员叶长廷落地后见到的第一位大陆公民。当时他那个这个飞行员就坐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啊，他的总比化妆啊，开始流了。他一看，当时还是我一个人，一个人在那里，他就这只手啊，就拿起那个匕首啊，拿出来就想扑着过来。
当时啊，我们的力气也好，也可以啊，就双手把他抓到了，抓住了，把他那个匕首拉掉了。晚个两分钟，他就跑掉了。他那个中山装一穿啊，衬衣一穿，皮鞋一穿，都是上海出品的。刘亚楼和程军兴奋地查看了飞机的残骸。就在飞机残骸的尾部，专家们拆下来一部小巧精致的设备。难道这就是让地空导弹兵三次无功而返的新东西吗？叶长帝被俘头几天，一口咬定没有做过机动躲避。但是到北京后，他终于承认飞机上装有叫做十二系统的电子预警设备，能够发现萨摩尔制导雷达频率。对方怎么会知道五四三部队的顶级机密呢？I think that we knew the Chinese were getting the SA-2s from Russia, the surface-to-air missiles, and they had imported a lot of them during the period of the 50s. And the Chinese had then had worked on improving those missiles. 从1957年起，中央情报局分析人员就发现 ，U-2 拍回来的照片显示出莫斯科周围有一些不寻常的工程。经过分析，认出是雷达控制的防空导弹。北约称它为萨姆一。很快，苏联就有了更尖端的萨姆二，而且大批布防在全苏和东德边境。萨姆二的精确性和作战高度对美国的战略轰炸机和侦察机构成了真正的威胁。美国电子侦察机沿着苏联边界飞行，他们靠近萨姆二阵地，诱发对方打开天线，然后把对方制导雷达的频率、波长都记录下来。这种记录在磁带上的情报对电子战专家极有价值。美国甚至可能得到过一套苏联生产的原装萨姆二兵器。这个老美这个 SA-2， 我曾经问过，我说你们从什么地方得了这个 SA-2 呢？美国人，别人不，他们都不肯讲。后来有个人讲了，他说我们的从阿拉伯国家买来的。为保护自己的飞机不受萨姆二打击，美国专家对萨姆二做过专门的实验，结论是可以用电子手段击败它。高空侦察机相继在中国上空神秘失踪后，中央情报局大概已经确信中国得到了萨姆二。专门为对付萨摩尔研制的十二系统就转而用来对付中国了。十二系统的厉害说明美国专家对萨摩尔兵器的性能和战斗操作相当熟悉。电子战刚刚开始，中国的新手们就处在不利地位。1964年五月的一天，文寿处长回到处里，高兴地宣布BSTR 我给搞来了。两年前，航空兵部队曾经击落过一架台湾的电子侦察机，缴获的电子设备中有一部电子干扰机叫 BSTR。 为了尽快入门，电子工业部的王征部长将它特批给了空军高炮部技术处，让大家亲自动手修复。于是，这部摔坏的美制干扰机就成了最初的电子战教材。修复了干扰机后，又做了27次干扰飞行实验。当时人们可能尚未意识到，这次学习是何等的重要。尽快战法成功后，刘亚楼这个苏联伏龙芝军事学院的高材生似乎并不满足。他对二营说，我们现在的许多想法都是单相思，没有办法从科学上做判断。U-2飞机在空中为什么反应那么快，又为什么都是向外转？要把这个最主要的问题搞清楚，将来可以解决大问题。
转眼已是寒风料峭的时节。电子工业部下属研究所的专家们仅用了两个月就把缴获的十二系统修复。十二系统装在了一架轰炸机上，人们急切地想看看它是怎样让 U2 躲过地空导弹打击的。地面上配合实验的三营已经做好准备，制导雷达天线瞄准了飞进的轰炸机。轰炸机上的领航员紧盯着十二系统的反应，他惊讶地看到地面上制导雷达一开天线，十二系统就像被一只无形的手触发，一个绿灯先报警，耳机也发出刺耳的声音。飞机离阵地60公里时，一个红色高频灯突然亮起，离导弹阵地越近，报警的声音越急促。十二系统的小荧光屏上还有一条绿色的亮线，指出制导雷达的位置。十二系统它实际上就是一个雷达告警器，它发现雷达信号呢，能够这个给行驶飞行员发出警告来，告知你遇到威胁了，你要采取规避，是这么一个东西。它会指示你，他们雷达的方向，但是不能指示你的距离。假如你飞的时候发觉它雷达指示在这个方向，那你就转弯避开它嘛，避开它越远越好嘛。等到没有了的时候再飞回来嘛。U2 躲避之谜终于破解了，下一步是要找到电子手段来对付它。就在人们想办法的时候，一位台湾飞行员却惹恼了空军司令员刘亚龙。驾驶 U2 是需要勇气和献身精神的，在狭小的机舱里孤身一人面对随时可能袭来的飞弹，确实令人紧张。在台湾的黑猫中队里，只有一个人认为人民解放军没有什么技术高招，被击落是因为飞行操作不好。他放出话来，解放军没有办法把他击落。此人叫李南平。李南平是何许人呢？汉中人。汉中人呢、从小在国民党的幼儿园长大的，是国民党的克难英雄，也是飞虎英雄，号称空中飞虎，驾飞机啊在大陆飞行过15次。李南平谁都没有打着过他。李南平的叫板刘亚楼听着当然不舒服，然而在这场猫捉老鼠的游戏中，耐心更重要。在北京郊区林木深处一栋2层小楼里，正在举办一个保密的小范围展览会，有关研究所的专家带来了修复的十二系统，文寿和田在金也闻讯而至。他们旋转一个雷达模拟器上的旋钮，把各种频率的电波传送给十二系统，十二系统突然报警。田在金意识到那是我们制导雷达的频率。我当时就和那个谁，和那个他表演管那个雷达模拟器的人呢、我说了一下，我说那我能不能动动看看，我大概看它有多宽的平带，就是多大范围它能动，它亮。后来我就是从这个绿灯亮往红灯亮，就是要的过程中，中间有个红灯绿灯都不亮的那么一个死频区，也就是说这个十二系统对这段频率没有反应。田在金不动声色地直起身来，制导雷达的频率对所有的人都是保密的。回去在车上，我就和文处长说了，我说我发现这个里边一个它一个大漏洞了，这两个聪明频率之间的一个频率呢，它不显示，它没有显示，我们把制导雷达可以调到这个频率，这个频率虽然制导雷达要打仗的话经过试验，但不打仗搜索目标肯定是容易的，可以延迟呢，这个敌人发现我们的时间，开天前用它嘛。
号令他，哎，我们部长说这个方式不错，那回去你看能改吗？我这肯定能改。田在金的想法是用制导雷达上一个平时不用的所谓假重复频率来瞄准 U2， 十二系统对它没有反应，等导弹升空后再突然从假重复频率改回真电波，又可以推迟 U2 发现躲避的时间。60年代，台湾海峡经常处于剑拔弩张的状态，国民党急于反攻大陆，又担心沿海岛链受到攻击，对福建省的侦察十分频繁。1964年，福建气氛紧张，台湾时常派遣 RF-101 过来侦察。这种战斗机改装成的侦察机贴近地面飞行，雷达不易发现，而且速度极快，空军考虑试用萨摩二来对付它。此时三个地空导弹营都在西北守候蛟龙夫人，二营接到命令，从内蒙古陶斯号火速赶到福建漳州。我走以前刘亚楼给我有个交代，什么东西的事，说您现在是副师长兼参谋长，你还要再兼一下，兼二营指挥员，二营有营长啊，你还要兼二营指挥员，平时的事叫他们干，但是打仗的事你一定得自个儿亲自去指挥。另外啊，主要任务去是打遥动遥，因为飞机打不下来，遥动遥速度大，跟不上人家，去打遥动遥。如果碰见U2了也打，然后他用了个激将法，说你如果能打下林南平来，算你岳振华真的有本事。1964年。U2紧盯西北之余，频繁侦察大陆沿海地区，出动时常有队友迂回左右，掩盖真实意图。7月7日上午，台湾桃园机场同时有两架 U2 起飞，一架由上海登陆，另一架从广东阳江登陆。这一次，二营准备使用让 U2 认不出来的假重复频率。U2 配备了能躲避导弹打击的12系统，刀光剑影中头一次显露出电子战的杀机。从一开始情况就扑朔迷离，两架 U2 还在半道上，上级通报 RF-101 也可能要来。11:33，两架 U2 逼近漳州。北边的 U2 在离阵地110公里处突然转开，而 RF-101 仍不知在何方。12:08，目标指示雷达在108公里外发现一架 RF-101。岳振华改变决心，先消灭这一架。没想到 RF-101 又神秘地出海返航了。这已经是今天第三次解除导弹接电了。岳振华扛住对手的诱惑，就是不开天线。对方似乎也终于相信这里没有飞弹，一阵热闹后突然出海返航了，一切又归于平静，通话器也跟着安静下来。50多年后，漳州已经是一个宁静的城市，
而即便是在当时，生活在这里的人们也未尝知道城市附近神秘的导弹基地，头上2万米高空中那场惊心动魄的一幕。动两三幺动动幺六。12:20，已经在汕头出海返航的 U2 猛然调转机头，从东山岛进入大雾，向漳州直插过来。真神终于现身了。突然又有预报 ，RF101要出动，估计会和 U2 同时到了漳州。上机头是机打高，双打动两。明白。这一次的尽快战法非常漂亮，一开天线，目标就压在十字标线中间，瞄准用的是田载金的甲重复频率 ，U2 毫无察觉。第一发导弹升空后，引导技师迅速地拨过一个开关，引导导弹飞向目标的真电波突然打开，三发导弹沿着极窄的电磁波波束直抵 U2。12系统急促的报警预示导弹已经临近，但为时太晚，蛟龙夫人错过了头一发，第二发起飞后折断，却被匆匆赶到的第三发迎头撞上。这么近，就是神仙也跑不掉。打下来以后，我首先检查他那个煤跳伞的原因了，那个探射筒里面没药，没发射药。为什么飞行员的弹射座椅没有装发射药？或许此人过于自信，不相信自己会被击落，或许美国人做了什么手脚。岳振华更关心的是，这位飞行员到底是谁呢？他也没证件，这他妈这是谁呀？这叫不成不不巧不成熟啊！就像这手上啊，戴着一个金戒指，上面写着叶秋莹，叶秋莹三个字。我就打一个电话给北京，替叶长队。这叶长队，现在我们来，请问你一个问题，你们说吧。他在床上。说叶秋莹是谁呀？这一直从床唰一下掉下来了，跳下来了。你们是不是把李南平打下来了？你怎么知道是打是李南平呢？打下李南平呢？这叶秋莹是李南平的老婆。没想到把李南平打了下来，刘亚楼和程军自是大喜过望。关于李南平的最后几分钟，台湾出版的《黑猫中队》这样记载：突然间，机舱仪表上显示萨姆20飞弹已经发射的高频重复脉冲灯急闪不停。紧接着，菲律宾库比内角和桃园的指挥塔都收到李南平的惊呼，12号高频灯亮起，连喊了三声后，U2侦察机就从空中消失。李南平，这个天之骄子，在2万米高空走完了他生命的最后历程。在连续损失三架 U2 后，美国总统约翰逊下令暂停对中国大陆的高空侦察。台湾方面要求美国提供电子战能力更强、飞得更高的高空侦察机。而在台湾的黑猫中队，三位同僚再也没有回来，不能说对活着的人没有影响。大家渐渐明白，与美国人说的相反 ，U2 是能够被打下来的。尽管深入大陆的飞行获取了大量的战略情报，但随时可能追上来的导弹却令人神经紧绷。
所以我们那个时候精神啊比较紧张，差不多驻队的时候就是说第二天可能就要出任务了，但是到第二天也不一定出任务，常常一等等很久，对，过把月才轮到你一次，这样子，哎，这个情绪大家都很紧张，就是都很紧张，也就是这个原因啊，蒋经国先生觉得没不能让你们在那里太久啊，太久的话，太久的话，你运气虽然好，可能你精神就受不了啊。几天以后，二营接到通知，全体着新装，刮胡子，擦皮鞋，明天首长接见。大家纷纷猜测，是哪位首长呢？漳州战斗刚刚结束，毛泽东就说：“这个部队在哪？我要见见他们。”这次接见可能令刘亚楼都感到意外，因为毛泽东一生中从未接见过一支整建制的部队。大家的话呢，进入了接见大厅以后，就排好队了，哪人在哪人在什么的位置。这时候刘亚楼司令员的话呢，就从西边走过来以后，指我：“小刘，你负责给主席拿凳子，我给你做示范。”他就把那个凳子，毛主席的凳子，就往前挪出40公分。他给我说：“你看到毛主席一面鼓掌一面招手致意的时候，他就看到这个凳子是他的了。等主席啊快到跟前的时候，你慢慢的就把那个凳子收回来，和其他凳子一起。”我说：“好，司令员，我保证完成这一光荣任务。”啊。接着后来刘亚楼司令员说：“你可千万别把主席摔了，你要把主席摔了以后，我这司令员可当不成了。”我一看主席快到跟前了，我就慢慢的就把那个凳子抽回来了，毛主席坐下了，而后毛主席向右一转身就问我：“你们是永雄二营吗？”我说：“是，主席。”毛主席连声称赞：“好，打得好，打得好，打得好啊！”这时候呢，周荣林也转过头进攻了：“好，打得好。”毛泽东要离开大厅时，又转回来看看二营，才终于离去。1964年夏天，四个导弹营突然接到紧急命令，星夜兼程赶往广西。这一年，美国在越南南方的战事中越陷越深，约翰逊总统忧虑地说：“越共在南方的势力真叫人难以置信，若不加以制止，中国的势力、苏联的势力势必南下，美利坚合众国在东南亚的利益将蒙受重大损失。”8月5日，美国称他的两艘驱逐舰在北部湾越南北方领海附近受到越南海军的攻击，美国国会群情激愤，立即通过北部湾决议，支持大规模卷入越南战争。大批美国舰艇飞机云集越南北方海面，一时间波涛汹涌的北部湾上空战云密布。第二天8月6日，中国政府就发表声明，反对美国扩大越南战争。一天后，北京就开始了声势浩大的抗美援越游行。为了应付可能的突发事件，四个地空导弹营奉命火速赶到广西中越边境地区。此时，这一地区的气氛已经是非常紧张，美国飞机开始袭击越南北方临海城市。
广西的雨季令人苦不堪言，这里丘陵起伏，暴雨频繁，一片泥泞。四个营在泥水里展开了兵器。此时，美国国防部长麦克纳马拉建议集结重兵从北越登陆，占领河内，彻底摧毁北越基地。但五角大楼内部许多人担心，这样做中国是否会像朝鲜战争那样再次出兵。如此一来，中国军队在广西的调动成了尤尔关注的焦点。执行任务的不再是台湾的黑猫中队，而是美国飞行员。8月9日早晨，一架 U-2 从泰国的清迈机场起飞后，沿越南海岸向北飞来。当然，它的战地好，我们没有不，我们它不通过我们这航海上空没办法嘛。你像宝鸡也好，嫦娥也好，江山也好，它不通过我们这个地方。所以这是高炮部陈副司令就这样给伊人一个机会，一定叫伊人打一仗。这张珍贵的照片，让我们能够看到一营当年在宁明的阵地，这里离中越边境上的友谊关只有8公里，作战位置非常好。这一次作战对刚刚起步的电子战来说非常关键，因为在一营的制导雷达天线上秘密加装了一个特殊的装备2号天线，是电子工业部刚刚研制出来的，专门对付敌人的12号电子预警系统。远方发现拐子动2匹，两小高度195。远方发现拐子动2匹，距离6洞洞，完毕。然而，在关键的1号车里，却潜伏着一个重大的隐患，它导致了一连串本不应该发生的事情。此时此刻，千里之外的北京，人们正从4面8方涌向天安门，准备参加当天下午的10万人抗美援越大集会。开炮！开！开炮！一营准备发射导弹，指挥车里气氛紧张。正如一位老战士说的，这时你就是在背后捅一刀，他都感觉不到。营长命令发射，第二发导弹刚刚腾空而起，一号车突然爆故障。不知是因为太紧张还是太专注，指挥车里竟没有人听到第三发导弹又放出去了。尤尔一直毫无察觉，但控制导弹飞行的雷达却突然停电，三发导弹立刻失去控制，向越南亮山和阵地后边飞去。还没有打下过一架飞机的一营，上上下下都惊呆了。正是打的时候发射第一发导弹的时候啊，这战士都出来，这战马的鼓声啊，鼓声高兴的。第二发上撑下去炮这个后边去了，我看就不对，我撂下怎么就赶回去了。这个时候三发紧握回去，第三发导弹已经上去了，我就看那标头还在那标，我就知道坏了。因为标头飞机还在走，标头还在标，那说明飞机没打下来嘛。哎，那就干部的垂头生气啊，这个炊事员连饭也不做了，那个情景可是心疼，是心疼悲惨的。而此时此刻，人们还没有意识到这件事后来产生的更加深刻的